有师傅在这里帮忙，米娜新家的建设问题也会轻松很多。他会给米娜的新家建设的妥妥当当，根本不需要操心。米娜把家里的地毯、搬锅碗瓢盆都搬了过来，准备在新家烹饪午餐。米娜托工人师傅带来了很多食物，小哈米德坐在旁边观看。阿扎达和萨米盖好了自己的房子，在里面开始玩着过家家的游戏。米娜的面条也已经煮好，就差煎煮调味料。工人师傅的暖炉也差不多完工。很多人不知道暖炉的作用，其实是用来取暖或做饭的。师傅把外围全部都涂上了水泥。哈米德在屋外找不到哥哥姐姐玩，哭着想要在这里寻求安慰。米娜拌着意面，并没有多余的时间搭理他，只能口头上对小家伙进行安慰。看见妈妈锅里的面条，终于是停止了哭声，抓了一把放嘴里。他们看见盆子里的面条，都伸出手想要尝尝。护食的小家伙可不乐意了，哭着喊着就是抢不过，可把他气坏了。米娜赶紧给他来了一勺面条，看着护食的小家伙，可把他逗乐了。姐姐都已经吃进嘴里了，还伸手向哥哥姐姐要，把哥哥姐姐妈妈都逗笑了。米娜让他快点吃，不然又没有了。看到孩子们争抢食物，并没有阻拦，反而觉得增添了一些乐趣。工人师傅非常细心地在暖炉外搭建了围栏，可以避免灰烬洒出来。米娜的食物也出锅了，盛了一碗拌面留给工人师傅，剩下的他端着面条，领着孩子们回到老屋享用午餐。米娜还在屋内吃午餐，工人师傅却没有停下来，爬到了屋顶，趁着雨没有下，把排气管道安装好。他需要在角落处凿出一个排烟口，已经测量好了位置，这可是难不倒工人师傅的。楼顶一起就有了2个排烟口，一个是厨房的，一个是暖炉的。把这件事情做完，收集一些水泥去给管道和屋顶进行修复，下雨就不会漏雨到屋内。此时的天空黑压压的，乌云下起了小雨，远处出了一道彩虹。米娜抱着哈米德来到屋外，她喊着萨米和阿扎达快点过来看，这可是很少出现的美景。如果没有丈夫的打扰，米娜一家可以过得非常好。屋内排气管道需要水泥封闭，避免烟雾排到屋外。阿扎达给工人叔叔搬来了砖块，不得不说是妈妈的得力助手，所以就引来了丈夫的争抢。米娜在屋内拿上了木屑，来到了她的孵化场所进行铺设，能起到保暖作用。小哈米德好奇地看着里面的母鸡，萨米带着弟弟钻鸡窝，他想把这个捡鸡蛋的任务交给他。小家伙也觉得非常好玩，戏耍玩闹过后，跑过来帮着妈妈搬运木柴。哈米德拿着的木柴太重，米娜给了他一块小的，萨米捡起来弟弟那块。作为哥哥的他，也是会分担弟弟的活，又把抱着的木块丢地上。萨米又想帮他搬运，小哈米德只是逗哥哥玩，又拿到了手中。米娜说哈米德走路像老人，引得萨米哈哈大笑。刚刚走进屋内，师傅就过来告诉了他自己的事情做完了，和米娜告别了之后就离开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吧，我们下集再见。